但是周杰伦这的超级大首播，但是啊，彪悍的人生需要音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音乐一只彪。最近在网络上，这段关于周杰伦的夜曲电台版视频火了，许多的小伙伴都表示，仿佛一下子被拉回到曾经那个听收音机的年代。当时的新歌都要在电台进行推广，又怕盗版商录音，只能在播放的同时主持人不停地介绍，现在听起来都是满满的回忆。夜曲发行于2005年，收录在专辑11月的肖邦中。凭借仅仅这一首歌曲，周杰伦在2006年获得全球华语音乐榜中多个奖项，被歌迷称作杰伦开挂的一次颁奖典礼。一同与周杰伦竞争的歌手也都是大咖级人物，包括张学友、五月天、陈奕迅、王力宏等人，每个人入围的作品也都是脍炙人口的经典歌曲，包括王力宏传唱度极广的《心中的日月》。五月天的恋爱 ING 你肯定也很熟悉，还有陈奕迅的浮夸，即便如此的来势汹汹，但那年在周杰伦的这首夜曲面前只能陪跑。这首歌很好体现出周杰伦在古典音乐中扎实的底子，编曲方面虽然不太复杂，但其中的旋律真的可以撩拨人心。前奏的吉他，唯美伤感的钢琴，加上杰伦淡淡的又有些听不清的 rap， 在华语乐坛舒缓情歌泛滥的环境下，真的就非常具有里程碑的影响意义。让我们一起回味一下经典吧。美好的时光总是过得飞快，喜欢彪哥的记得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